大家好，我是跳叶步舞的佩佩，今天为大家讲解一个叶步舞基本步拉弓步。拉弓步分为2步，来看背面。首先双脚站立，第一步，双脚同时打开，右腿弯曲，左腿伸直，这时身体重心在右腿上，手势是左手在左斜上方。第一步就完成了。第二步，双脚同时收回，手势也收回，拉弓步这就完成了。来，换脚继续。第一步，双脚同时打开，左腿弯曲，右腿伸直，这时身体重心在左腿上，手势是右手向右斜上方。第二步，双脚同时收回，手势收回，继续重复。打开，收回，打开，收回，打开，收回，打开，收回。慢慢练习，熟练后加速跟音乐。舞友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别忘记长按点赞哦，谢谢大家。漫漫漫长夜，夜夜夜漫长。